西海岸啦吼，啊，咱的西海岸全部出海口，应该拢有严格的监测啦吼。啊，重点嘛是就是咱的鱼仔，咱的鱼苗吼，咱的鱼苗吼，大还袂一寸，人就掠鱼啊。咱是所知影啊，这鱼苗拢是遐高经济价值的，这鱼仔拢来伫啊这三海里放卵。结果双拖船拢甲你拖一束线的，拖三海里、十二海里，安尼拖一束线的拖了了。等到咱的海巡署接到通报，要去甲处置，我走伊啊！伫布地啦，甲伊布地发现安平一只船啊，去人容易到永安去啊，抓袂到。吼吼！啊，所以讲这款这设立海洋部，这非常的重要。咱会当结合结合到渔业署，包括着海巡署，因来共同成立一个海洋部，咱的资源坑内吼。啊，咱的海上的资源就会成长，咱就下一代，咱嘛爱救下一代，不救咱家己嘛爱救下一代。马总统你好，你的海洋立国口号呢，不能再是口号。而王建民呢，庄智渊、曾雅妮都是为国争光，那你呢，是治国两光。海洋资源的保育跟主，那我们是希望说呢，赶快来要求你成立一个海洋部呢。专门来管理我们所有的海洋的资源，希望马总统我们的心声你能够听到，谢谢大家。我们桃园的海岸本来很漂亮，我也有两个鱼港很出名，一个叫做德维亚鱼港，一个叫做永安鱼港。这两个鱼港民国八十年的时候，那时候一年差不多都有800公吨的那个800吨的那个渔获量。不过到这几年来，我们发现像永安鱼港已经剩无一半，甚至三分之一都要特别高了。另外一个更惨，另外一个德维亚鱼港呢，现在已经没有渔获量了。什么原因呢？这就是我身上穿的这件围裙啊，因为我们桃园有一个很好的鱼儿的育婴场，叫做桃园藻礁，位竹围渔港跟永安渔港差不多27公里。这个藻礁呢，其实伊的迄个生产力跟珊瑚礁要差不多。不过因为30年前，阮遐就开始有工厂来、工业区来，所以足侪迄个污染的水都安尼排入去阮的大海。这安尼排了以后呢，原来咧做这个育婴房的藻礁，都要去有破坏去。即马阮观音。大溪溪以北，差不多甲德维亚鱼港20公里，完全死了了。就是你若要看藻礁，随时去遐看，拢看无，拢是白生迄落藻类的迄落礁石伫遐。阮遐啊看会到藻礁的所在，掠到的是绿牡蛎。啊，若桃园北海花遐是含牡蛎都看袂到啊。所以这代表啥？这代表咱的海花去予咱。溪流的污染，甲咱工业区的污染所排出来的废水，规个拢甲糟蹋去啊！我参加渔保将近20年，哦，啊，这个一任的代表4年，但是有三个问题拢无解决，哦，头一点就是头鱼、电鱼，哈、哦，大家拢知，敢若海巡的啊，甲渔会跩拢唔知，啊、哦，了无？再来就是污染，污染到即摆。嘛是无解决，吼、哦，有啦，有咧进步啦，吼，因为咱在先进拢咧监督安尼吼，有咧进步，但是还佫有改革的空间。啊，过来就是讲，渔业法有规定的3海里，吼、哦，伊来袂使相拖，哦，这问题定伫遐争执不休。咱咧较注意的是，伊拢暗时来拖，吼、哦，啊，因为伊迄个底拖的吼真重，啊，咱西海岸吼是拢沙子佮土质，所以讲一旦然后拖过。好拖到边去，吼、哦、啊！就是讲，咱这鱼类要栖息、要觅食的所在吼，都无去啊。我20号就拖船啦，迄阵呢无污染，这个鱼场是足好的啦。但是那是讲到咧，这个头30年来，一这个污染就渐渐会增加啦。增加到呢，像阮遐
阮就是彰化县阮洪源乡的，即马就是这个中科废水无排位阮遐来，吼、哦。唔过咧，即听歌马总统是安怎样做，安怎样甲咱这个农民、居民，哦，阮遐永续区呢，全咱台湾的这个海面上，就是阮西海为第一优秀的海面。阮白海豚啊，飞鸟啊，哦，也不管讲飞鸟啊、鱼啊、蚵啊，哦。大行都会使讲，这海产就是为第一做的。这官员呢，实在是现足无道德、足无良心，拢也无考虑讲咱这个农民甲渔民，吼、哦，伫个这个咱沿海的方面，十几万的人口呢，一子子孙孙要生存。伊敢有甲咱交代讲，无予咱生存？无啊，甲咱恢复啊，恢复咱的国家，咱的人民的生存。吼、哦，而且我咧来呼吁着，咱马政府唔通阁来开放着咱这个快速拖网，就是咱的双卡。伊去年渔业署以实验的名来进行着违法的拖网。平台迄个拖过，阮沿海就拢无资源。伊这鱼仔吼，自大只要入来沿海放卵，要来汤囝，伊就大细尾了，一工掠几啊十栋。结果阮甲抗议，因阁带人来甲阮拍，拍的人无多，我拍的有多，这敢是咱马政府的作为？其实有鱼啊，才有白海豚。无鱼啊，白海豚嘛会愈少，所以白海豚的数量愈来愈少，嘛是表示咱的海洋、咱的海岸已经受到污染。所以我希望大家吼，咱大家拢爱体谅，吼，咱海洋资源是大家共享，人类会使用，海底啊袂使用，鱼、海底啊、海内底的生物，吼，拢会使用哩吼。所以我希望讲，保护咱的自然生态。就是保护咱整个海洋的资源，哦，希望大家下摆咱环保团体、甲渔民、甲咱遮钓鱼的，大家会使继续拍拼。多谢各位。咱来祷告一个感觉，咱这讨海拢是严禁海啊，迄个渔船驶出去哦，上过一礼拜回来，无迄个几日当无回来对无？啊，毋过咱台湾所有渔业的迄个经费、保护的经、迄个保育的经费，拢去倒位？拢去远洋啊？咱的严禁海有分到偌济钱？无嘛？所以今日咱讲严禁海无鱼，这无鱼原因是啥？无本钱啊，无人来管理啊，无人来反映咱渔民的声音嘛、啊，所以才有今日这状况啊。所以现在咱要甲总统府订正的，就是咱认为这个咱的海洋保护的这个经费，这个严禁海加远洋爱赔侪钱，等量齐观，不可以大小眼，这个很重要。咱希望。渔业署能够了解吼，伊唔通扣迄个财团绑架，因为沿近海的这些鱼啊、海产啊，拢是咱上重要的渔业资源。啊，你若讲迄个做迄个千里蛙，你啊迄鱼咱看会到食袂到啊，啊，毋过拢用咱人民的迄个纳税钱去咧补助，这有合理吗？这所以这政策需要调整，吼，咱咧需要一个更加正义的政策，来让咱的海洋有所改善。补贴的部分，就是大家难搞尴尬，咱讲希望渔民会当休渔，可是休渔的津贴根本都拢无合理嘛，迄钱也无够多，是要安怎叫大家休渔？啊，休渔佫讲你每一冬有九十天该出海，这拢无合理，所以阮希望渔业署会渔业署会当好好啊来调整这个部分。年年有余，生生不息。